89平，做到了一个4房2厅2个卫生间。这边是我们的入户哦，紧挨着这一个房子就不计我们的产证面积的。这个房间呢都有接近13-14个平方。这边是餐客为一体，两边做到了一个南北通透的一个户型，非常的凉快。这一个阳台看我们的园林景观，前方正在建的一所新的一个学校，已经开始打地基了，明年就可以投入使用。厨房也是带明窗，采光都没有问题，全都是落地采光。这边还有3个房间，靠内得房不错，而且我们的停车位是充足的。4个卧室，如果您是3代同堂住，这个房子就非常不错了。主卧还带了一个套间，而且这一个阳台都有接近9个平方，这一个房子舒适度真的非常的哇塞。如果你想要个4房还要总价400左右的，这一套推荐给你。喜欢的家人欢迎您评论区给我留言，发你房的详细资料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